当你还在床上躺着睡不着觉时，如果正好刷到这集雪地露营，那算你小子今天又走运了。它是深夜失眠的终结者，看完保证你能美美的进入梦乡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深冬季节的艾欧尼亚已是一片冰封雪国，而映入我们视线的是这个温婉如玉的女孩。为了能沉浸式欣赏这场冬日圣洁的雪，婉婷决定就在此处搭建本次露营的营地。毕竟长期生活在喧嚣吵闹的都市，她更愿意在这绝美的雪景下度过自己的露营时光。相比起搭建传统样式的帐篷来说，这种充气式的帐篷对于婉婷来说更省力一些，只需要在气压充足的时候，用自己的身体辅助帐篷支撑起来即可。眼看着风雪越下越大，而帐篷上的积雪堆积的也是十分迅速，最终帐篷还是不堪重负选择了倒下，这让婉婷此时感觉非常的无助。她多么希望能有个人过去帮她一下，但毕竟这里是荒无人烟的野外，根本不可能有人来给婉婷搭一把手。好在经过她不懈的坚持下，帐篷又重新支棱了起来。等帐篷的部分搭建完毕之后，接着婉婷又在地面上铺了一层保温棉，再搭配上这种柔软舒适的毛毯，这样就算外面是零下20度的冰天雪地，婉婷也不用为此感到担心。等她再把晚上睡觉的床给充好气，再搭配上能持续提供热量的电热毯，保证她能度过一个温暖舒适的夜晚。这么解压的视频当然要用好的设备观看。最近换了新手机，看视频就是爽。大家换新后，旧的都是怎么处理的？像我每次换下来的旧手机、平板、手表，都会叫转转免费上门回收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。我那台苹果14还卖了3000多，吃着饭就把手机给卖了，特别方便。要我说，趁着旧机还值钱，赶紧叫转转上门回收就对了。这些琳琅满目的物品布置起来也是十分的繁琐，但对于热爱露营的婉婷来说，她恰恰享受的就是这个过程。因为这些小物件不但能让帐篷充满家的温馨感，而且还能填满自己心灵的空缺处。布置完后，天色也在不知不觉中渐渐暗淡下来。婉婷将小电灯打开，她很喜欢这样暖色调的灯光，因为这能为室内带来许多温馨。只是要想温暖舒适的度过沉浸式露营时光，当然少不了一个温暖大气的壁炉。这种壁炉的优点有很多，像安装起来简单方便就是其中一个优点。艾欧尼亚的冬天除了下雪的声音之外，山上的一切都因寒冷而显得毫无生气。而恰巧婉婷也十分的怕冷，所以出门前她还特意带了柴暖机。虽然使用起来的成本比较高，但自己也难得在这样的冰封雪国露营，所以偶尔使用几次也不算太破费。等调节到适当的档位，柴暖气就能开始为帐篷源源不断的输送温暖。随后再回到帐篷内将壁炉也给点燃。除此之外，他还用喷枪将壁炉进行了一番预热，这样壁炉内的柴火就能更充分的燃烧，而且还有足够的干柴储备，这让婉婷觉得安全感满满。只是忙忙碌碌一整天，自己早已饥肠辘辘。好在她有各种样式的食物，婉婷把将上好的腊肉放入烤箱里面加热，趁着食物烘焙的功夫，也是终于能坐下来好好的休息一下，卸下自己一天的疲惫。听着外面雪落下的声音，让婉婷觉得这就是野外露营的意义。等腊肉烤熟之后，婉婷将其切成一片片的小块，这些腊肉都是经过专业去腥处理过的，所以吃起来也不会感觉到有多腻。搭配着蔬菜沙拉一起食用，更加具有风味。看着婉婷大口朵颐的样子，把半夜躺在床上的我都有点看饿了。等吃饱喝足后，婉婷又为壁炉添了一股干柴。只是长夜漫漫，根本无心睡眠。婉婷在小桌上支起投影布，随后调试好投影仪，准备播放一集自己小时候看的动画片。也不是说动画片有多好看，而是想要追寻一下童年的回忆。因为在婉婷的小时候，她也是像现在这样，一边吃着小零食，一边看着动画片，让人觉得非常的满足和治愈。累了的时候就躺在有电热毯的气垫床上，伴着柴暖吹出来的暖风，依偎着壁炉散发出来的热量，美美的进入梦乡。隔天一觉醒来，婉婷的帐篷已经完全融进了周围的环境，整个世界都因雪停而显得十分静谧。婉婷睁开朦胧的双眼，像是还沉浸在昨晚的美梦当中，但她还是非常不情愿地起床拍去帐篷上的积雪，否则可能在下一秒帐篷就要被压垮了。等自己逐渐清醒过来，婉婷来到室外，尽情地享受雪后的美景。寒冷的天气还是不敢在外面多待，赶忙回到帐篷内将壁炉点燃。
壁炉熊熊燃烧产生的热量，再搭配上香薰释放出来的独特气息，让帐篷内的氛围再次变得惬意起来。随后就能开始准备今天的早餐。制作早餐的过程还是比较复杂的，但婉婷似乎非常享受这个过程。完成后再将其放在烤箱里加热，趁着食物烹饪的功夫，婉婷也是刚好可以躺在床上睡个回笼觉。等她再次睁眼的时候，自己的早餐也烤熟了，蔬菜芝士沙拉配合着全麦面包，无论怎么吃都不用担心变胖。吃饱喝足后，也就意味着婉婷本次的露营之旅顺利的结束了，她也为此收获到了许多的快乐与满足。